你知道吗？对于40岁的理解中国人和德国人有着不同的视角。那40不惑这句话我们耳熟能详，但有句德语你可能没有听过。Mit 40 fängt das Leben an。这句谚语翻译过来就是人生从40岁开始。在中国40岁意味着对未来有着清晰的判断，不再迷茫和困惑。那在德国呢，40岁则被视为人生的真正起点。那虽然看似不同，但实际上两者都表达了乐观、无畏、坚定、积极向上的人生价值观。今天我们故事的主角在中国市场刚满40岁的大众汽车，正是将中德两国对人生的感悟完美融合并发扬光大的典范。那让我们把时针拨回到80年代，那是大众汽车在中国市场迈出第一步的关键年份。当年第一辆桑塔纳轿车在上海的大街上驶过，不仅标志着大众汽车在中国市场的正式起航，也象征着中国现代汽车业的兴生。大众当时打造了国产化供应链，为今后其他来到中国的汽车生产商提供了完备的产业基础，推动了中国轿车工业的现代化。那随着时间的推移，大众汽车也不断扩大在中国的业务版图，与中国市场的命运深深绑定在一起。或许很多人会认为近年来在电动化、智能化的赛道上大众已经被中国品牌逼得喘不过气来，认为再好的德国品质也无法挽救逐步被削弱的市场份额。但我想说的是，这并不是大众的命运，而是大众的命题。因为已经在中国扎根40年的大众汽车见证了无数的大风大浪，即便当下这艘巨轮仍在方向明确的平稳的前行中，非常清楚自己要的是什么。那如今中国新能源汽车产业的技术储备和良好前景，无疑就是吸引大众汽车继续奔往的方向。短短2年间尤其在当下世界动荡变革期、地缘政治形势恶化等外因影响下，大众对中国市场的投入反而是有增无减。我掐指一算那包括跟地平线、小鹏以及对合肥的加大投资等一系列的动作，这些累计投资已经接近500亿元人民币。那这是什么概念呢？已经相当于去年比亚迪加上汽加长安1年的净利润了。所以我说入华40年的大众在新赛道上正以一种全新的姿态一往无前的急速前进着。面向智能网联汽车时代，大众汽车集团也已经制定了明确的目标，那就是保持在华国际车企第一的地位，并在智能网联汽车时代扮演领导角色。至于怎么实现呢？大众也明确列出了3步计划。第一，面对激烈的市场竞争，大众汽车不会不计成本的追求增长，而是保持油电并行，利用燃油车业务的盈利为智能网联汽车业务发展提供资金的支持。那第二，纯电产品的攻势已将进一步的加强，满足更多中国消费者的需求。未来3年大众计划在中国推出超过40款的新车型，那其中一半是新能源汽车。很快你会看到大众安徽推出的 ID UNIX， 年底还有基于 PPE 平台的奥迪 Q6 LE 创。2026年大众跟小鹏合作的2款大众品牌纯电车型也将面世。同时还会推出专属中国市场 CMP 的电动汽车架构，并基于该平台开发不少于4款紧凑级入门电动车。那作为一位现任的大众燃油车车主那我也已经下定决心，转个2年的钱，2026年入手大众新一代的电动车。第3点就是更加坚定在中国为中国的核心战略。那大众将快速拓展集团本土研发实力，与更多领先的本土企业进行合作，那加速将新产品推向市场，加码新能源和自驾的赛道。那举几个最近的例子，第一个就是成立了大众在德国狼堡以外最大的研发中心大众中国科技公司，那这是落实长途本土化的中枢。辅能、上汽大众、一汽大众、大众安徽3个合资企业，那大众要在智能网联汽车新时代继续领跑市场。那第二就是跟小鹏在电子电器架构下面的进一步深化合作，也让大众的数字化更值得期待。那第3就跟大疆在自驾上的合作成果也让大众油电同志有着更强大的底气。这也意味着大众将继续看多中国的合作伙伴，与中国消费者继续同频共振。而大众与中国汽车市场的关系也从盈利转为共生，那可以说是双向奔赴了。大众40越活越精彩，也越活越明白了。